是我妹妹，个性很皮，话很多，但跳起舞来却很优雅。她是我姐姐，话很少，整天都在拍照，个性沉稳，反正就是比较像姐姐。小时候每天只要醒来，我跟姐姐总是爱比来比去，比如看谁先起床，看谁先穿好衣服，看谁得到草莓发箍。妈妈，他为什么可以绑草莓？我也要绑草莓。这才是我的，子晴，这才是我的。哎呦，便当都一样啦，还不一样，谁要跟你讲的呀？好了，赶快上学，拜拜拜拜拜拜。我也要回家。但有时候我会想，长大以后我们会变成怎样的大人呢？我不是说不要用手。妈咪，为什么我是姐姐？因为你就比妹妹早出生几分钟，所以你就当姐姐啊。还不是都长得一样。我跟姐姐以后会不会有一样的工作，嫁给一样的老公，生一样的小孩，然后过着一样的人生呢？嗯，芝麻街美女。赶快刷牙好不好？快别上，不要迟到。晚安。但小时候谁会管那么多？只要一有新奇的事物，未来的问题一下就忘了。就像我们开始对班上新同学 Mike 感到好奇一样，他长得不高也不帅，不知道哪来的自信，大家都很喜欢他。Mike 是谁啊？他是同学啊。是你的好朋友吗？才不要嘞，他长得这么奇怪。他看起来蛮乖巧的啊。哪有？你也不觉得 Mike 很神秘吗？他就很奇怪，懒得去跟他说好了。所以在妹妹的怂恿下，我们决定进行一个跟踪 Mike 的黑草莓计划。那要什么时候去跟踪他？那我们明天早上起床。谁还在讲悄悄话？而这样的决定也改变了我们的一生。第一次踏进教室就被老师问喜欢什么卡片，我选了 D 开头的卡。Camera。我也不知道为何就选了 C 开头的卡。芝麻街过得很开心，我发现同学们都喜欢看我跳舞，而姐姐则喜欢拿摄影机拍我跳舞的样子。
一次拿起摄影机，就发现非常的好玩。从框框里看世界，跟用眼睛看世界特别不一样。尤其是当我偷拍妹妹跳舞时，会发现画面里的她特别美丽、优雅，完全脱离了死小鬼的形象。You two look so much alike because we are twins. Oh, cool. Wow, that's crazy. You'd like a picture? Yeah, sure. Can you help us? Of course. Thank you. Smile. Thanks to Sesame Street English for providing us with such a good learning environment. Now we've learned that each one of us is special because we are all gifted. Sesame Street English will help you make the best of your talent.我们是一对双胞胎，但再也没有人会把我们姐妹俩弄错了。在父母眼中，每个孩子都是独特又闪耀的星星。My name is Karen. I am a nurse, just like my mom. My name is Tom. I am a teacher. I am Amy. I want to be a banker. I'm Jason. I'm a general. 芝麻街美语，陪你一起与众不同。